大家好，我是劳伦斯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是邀请到了 Bagel。对，我是 Bagel。然后他今天是带来他这台 Monkey 125。两个眨眼，超可爱的，原厂就这样。原则跟风格可以参考的依据，这样。的这个款式没有出狗的。有一个卖家，他专门在做一些车子的亚克力吊饰。先跟我们介绍一下，就是你是怎么样拥有这台车的？就是其实因为我在2019年的时候就蛮喜欢这台车的，但是我一直把挡车当成我的梦想，就是我觉得很遥不可及，就是我不觉得自己可以骑这种车子，对，然后就只是把它当成一个梦而已，就一直没有去实现它，而且我就觉得挡车又贵，然后又不方便，然后呢，直到不知道为什么就某一个契机呢，我就走入了台湾本田的那个店，对，但我那时候是不知道为什么买的是 Super Car， 就我的上一台车是 Super Car 的 C125，然后因为我就觉得那个车就是这么的精致，这么的贵，然后所以我就想要等到我有室内停车的住的地方，我才要签车。我那时候已经定了，但是我把车放在那个本田放了1年多，才去签车，因为我在等搬家，我不想要把车停在外面，对，因为我怕就是在外面就是吹风淋雨会伤车子这样。上一台车就是签到之后，然后骑不到1年，我就突然觉得，其实我没有那么喜欢 Super Car C125这样。然后而且那台车又想说，它好像还蛮有价值的，所以赶快趁它还有残值的时候，赶快把它拿去卖掉。然后因为我有一个朋友，他是重机的业务，然后他就说他们那间车行有这一台车，对，然后我就想说。我只看而已，我没有要买，因为我想要换回速可达，因为真的不方便。然后我就只是想要看，然后把他车卖掉之后，我就要去买速可达。对，然后没想到那个业务就一直在怂恿我，他就说：“哎，你不是很喜欢这台车吗？你就买啊。”然后我就想说：“可是，我说踩不到地耶。”然后他们说：“没关系，会消坐垫，可以帮你消坐垫。”我说：“啊，可是我不会骑挡车，因为 Super Car 不用拉离合器。”然后我就说，可是我不会骑挡车哎，然后他说没关系，可以教你，就反正我提出什么问题，他们说没关系，都可以解决的。然后里面有一个人他就跟我说，反正你早晚都会换车，不如就直接换吧。然后我就说，好像有道理，然后就买了。所以当初把 Super Cup 换掉，就是因为它不太方便。没有，其实是因为我发现我没有那么喜欢那一台车，因为我不知道外形吗？对，因为其实我应该是比较喜欢 C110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当时是选125，所以我也就是我觉得我都可能审美也会改变吧，我也不确定。买了之后又看到另外一台喜欢的车啦。对，但这台车是在更早之前就蛮喜欢的。对，但因为它就是要拉离合器什么的，然后我就觉得不敢碰，因为怕自己骑车很危险什么，就觉得自己骑车技术没有到很好，然后又要骑挡车的话，不就更危险嘛？所以我就不敢碰挡车这样子。但那个业务跟那个他们的那间店的人都一直在怂恿我，然后我又本来也喜欢这台车，就被推了。所以当然是买完之后，他们就教你骑这样。对。然后那时候才开始会骑挡车。对，然后我那时候就是那个离合器就是一直在熄火。对，就是对，然后。就是在一个路口，我可以在那个路口就是卡了3、4轮的红绿灯，因为一直熄火。就是前面之路对，前面就一直在熄火，然后我就觉得上坡熄火，上坡起步超难的，就你不知道要放多少。对。所以现在3000多公里。然后买来是它算新车吗？它新车对。新车。所以骑完3000多公里，应该会骑了。会，现在已经不会熄火了。没想到自己可以做这一步，因为我真的是觉得自己什么东西都就是很难学会这样。但没想到我也可以教我朋友骑。
就是也算是克服一个为了达到自己想要的车子，有什么困难都可以克服这样子。到现在都还满意吗？还蛮满意的，蛮省油的我有记那个在车子花的钱啊，什么机油啊，就可以记在这上面。对，我就反正就是我在上面花的钱，平均是49.74，这样算蛮省油的吧？非常省，因为我也骑过这一台。真的假的？可是对你来说应该太小吧？对，确实。你的那个骑姿就会真的像猴子一样。那这样，所以这台应该蛮符合你的，你应该没有再去做。你说改装吗？其他的调整，就是一开始他就有帮我削坐垫，因为我比较矮一点，所以我脚如果没有踩到地，我会觉得很没有安全感，会感觉自己要跌倒，就削坐垫而已，然后就没有什么改，就装一些手机支架啊，然后横杆，然后杯架东西，车牌底板，然后还有那个那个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就是一个很可爱的猫咪。对，它有一个词，但我忘记叫什么了，就没什么改。但我之后很想要改坐垫，我想要改菱格纹那种，就是而且我不太喜欢坐垫前面那么翘，我想要改的像就是那个坐垫跟油箱是比较偏平行，对，然后不要那边翘翘的，然后也想改这个突出。我喜欢，我发现就是这一台的突出特别高，特别远，离轮胎特别远。特别远。其他的车的突出跟轮胎是比较贴的，但我这台就是这也是它的特色之一。就是后来我才发现，这样我不太喜欢。可能轮胎也比较小了。所以当初选这台车。就是你原本已经其实就已经看了，就已经对观望很久了，5年，美梦成真的。对啊，我当下就觉得很像在做梦，就没想到自己真的完成了这个挡车的梦想。我是一个蛮喜欢做记录的人，我还有做未来预计要在他身上改装花的钱，我有做一个表，花的所有的支出，然后日期、明细，车牌造型。那你后来怎么克服挡车不方便这件事情？那个杯架我都拿来挂东西，真的是生活智慧王。我挂便当这样。对，如果是有提袋，就是有手把，我就吊在那里，就是很方便。我就把杯架当成挂钩，或者是就挂东西。然后那个横杆也是可以拿来，就是之前我买那个它还有一个袋子，然后那个袋子就是可以绑在上面。对，绑在上面。可是那个袋子是布料，它下雨天就湿掉，而且它也没有就是关起来，它就是一个像容器这样，所以下雨天它就会装水，像变鱼缸。所以我想要找那种不会那个淋湿的，就是可能塑胶盒啊之类的，但我一直找不到适合装在那里的东西。因为就这样看比较好看，装一个可能会有点突兀的。对。除此之外，好像没什么不方便的地方，所以其实也还好嘛。对，还有一个小不方便的地方，但我有克服啦，就是因为我就是有在玩滑板嘛。对，你今天该不会有带滑板？有啊，这里。但是我的脚就会卡住。危险啊！但是。就是我就是那个身高就是一个劣势，就是没有办法骑太大台的车。方便问你的身高多少？151。对，虽然我有听说过有就是很娇小的女生也可以骑大车，但是我觉得我还是不要自不量力好了。我觉得开始。对，因为我觉得有点危险啊，就是搞不好以后就可以了。对，我有看过有一个女生，就是也是很娇小，然后她不知道是哪一国的影片，她骑的车很大台，然后她在停红灯的时候，她是跳下来。对，然后就打档再上去。对，然后要那个绿灯的时候就赶快跳上去。算是有一个梦想车，然后原本不太敢接触挡车，对，但是后来又慢慢一步一步就也算是一个契机啦，对，就买了这台挡车，然后就现在也骑得蛮开心的，对，就每次都觉得自己很帅。那你有没有什么建议是可以给可能像你一样，就是也刚想要入坑骑挡车的人的一些建议？建议啊，就尝试，尝试就会了。就是因为我觉得像这种东西很贵嘛，然后
你想要练习骑挡车的话，我自己个人我是不太敢跟别人借车来练习，因为如果摔坏了我也赔不起，所以我就觉得买了再说。因为你买了你就一定要学会它。我玩滑板我也是先买然后才开始学，因为我也不会，我一开始根本不知道滑板还有分什么冲浪板、技术板这样。然后我一开始买的还是冲浪滑板，这是技术板。对，然后我根本就不知道滑板还有分这些，然后买了才去上课才发现，哦，原来大家玩的是技术板。就我蛮多事情都是先做再说，先买再说这样子。买了之后就会有那个动力去。对啊，因为你不学会它，你就不知道怎么上班。我们今天很谢谢 Lego 带来他的 Monkey U 的分享。耶。那如果你对我们的访谈有兴趣的话，你也可以在影片下方的表单填写。好 ，OK， 拜拜，拜拜。然后刚好我就想说，可以结合我喜欢的那个本田之翼的 logo， 因为我还蛮喜欢本田之翼的这个。你可以帮本田代言的。对，就是我蛮喜欢这个 logo 的，就是所以我就想说，那我就请设计师帮我设计这个，然后再结合这个本田。这边还有一个预计支出，对我这边有一个原则跟风格，可以参考。